虽然我有诸多不好，但公子始终包容我，爱护我，我愿永远在公子身边。本宵想公子，做梦！公子可别忘了，你母亲当初是怎么死的？风眠婉和你有不共戴天之仇，这就是宿命。你是不是真的打算把我远远的嫁了？你明知道我待你是怎样的心意，却乐意将我远嫁纪国和亲。你若待我不好，我必定恨，我必定报复你。这碗药喝了，你会忘记过往，一切从头来过。两世宽，12月10日晚间10点，未来戏剧台。